说起来就离谱，参与此次生存的有玩家和一位朋友，他们所采用的连接方式仍然是服务器，只不过这个服务器有些特殊。据玩家交代，在此之前他曾是个公益极限生存服，当时非常火爆，但在游戏的某天夜晚，在里面生存的所有玩家全部莫名挂掉。自此之后，这个服务器就变得冷清起来，而挂掉的原因据说是跟床有关。那么在开始今天故事之前呢，还劳烦各位小伙伴动动尊贵的双手给视频点个小小赞。另外，男神请过一，女神请过二，激活大威天龙护体。大威天龙，关于这个服务器的往事，连玩家也是在之后才了解到，所以现在他们并不知情，还跟往常一样生存。他们用白桦木建造了一个小别墅，别墅无论是外观还是内部布置的都特别精致，就是卧室稍微有点平淡。连也是这么认为，但想到 MZ 中装饰品有限，玩家就放弃了重新装饰这个念头。朋友则想不一样些，便决定外出寻找羊毛给床重新上色。之后他便告别玩家，踏上了寻羊之旅。然而没过多久，朋友便发来消息说自己在洞穴里看到些奇怪的东西。玩家赶忙来到朋友所说的洞穴，他看到洞穴尽头竟困着一只羊，便这只羊极为古怪，不停摇头，就好像中邪了一般。但两人更在意的是这羊为什么出现在这里，还有下面的羊毛以及 TNT 又是怎么回事。对此两人相互怀疑，都认为是对方干的。可就在争论之际，坑中忽然传来了 TNT 点燃的声音。突如其来的爆炸让他们立即打消对彼此的怀疑，但随之又出现一个新的问题，谁引发的爆炸？难道在场除了玩家和朋友外，还存在着一个看不见的人？两人越想越觉得这个地方诡异，于是决定离开这里。临走时，朋友将黑羊所掉落的羊毛装进了背包，毕竟奇怪归奇怪，羊毛还是要收集的。回到家没多久，朋友又发来消息说洞穴里的羊毛有点不对劲。玩家接过羊毛，发现其名字竟然叫做饥饿的羊毛。玩家不敢相信，认为是朋友故意重命名吓自己的，但朋友立即否认，他认为这是个文字故障，包括那只羊也是。但这样一来就解释清了，故障羊出故障羊毛很合理。于是朋友决定忘记这件事，并将它用在自己的床上。而趁朋友制作床的这段时间，玩家来到了附近探索，他想看看其他洞穴是否也有类似的情况，结果什么也没有发现。就在玩家准备去下个洞穴时，朋友再次发了消息说自己看到了可怕的东西。玩家闻讯立即往回赶，谁知刚到门口，公屏便出现朋友挂掉的信息，说被什么吃掉。而最离谱的是后面这条，朋友账户被封禁7天，无法再登录。玩家顿时毛骨悚然，房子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他第一时间想到的就是那个饥饿羊毛。随后他小心翼翼地进入房子，屋内很安静，不像是有什么东西。接着玩家来到二楼，起初也没看见什么，直到视线转到另一边。后面玩家账户也被封禁7天，而经过一番调查之后，玩家终于知道了封禁原因。